饱了。网友们，前一段时间咱们去深圳吃的大碗牛肉，哎呀，我现在一直还在回想。然后呢，我妈今天中午今天出院，然后呢，我爸的几个战友过来探望一下，所以说呢，咱们做的大碗牛肉今天招待一下。废话我就说，咱们先把牛肉改下刀。切成厚片儿，剪成小小的大块儿，咱们给牛肉净化一下，把这个净食机放到牛肉当中，然后正在脱成肉类。哎，好了，老铁们，已经净化完了，出了好多脏东西，然后咱们现在去把它洗一下。把牛肉倒入到高压锅当中，加水，加入去腥三剑客，葱、姜、料酒不能少。然后再加入两个卤肉包，盐、生抽、盐、上气儿以后啊，咱们炖上个50分钟。老铁们，咱们已经炖了50分钟了，现在呢，我把气儿给它放了。咱们啊，再炖上它半个小时，先在这儿炖。因为高压锅啊，它只能把肉啊炖软，但一般它不会入味儿，所以说咱先在这儿再炖上它半个小时。哇！咱们尝尝。我的天！
老铁们，非常非常不错啊。哎，过瘾！哇，同学们，肉呢已经很软了，但是呢，咱们再炖一会儿，让它更加入味一点。我尝了尝这汤跟这个肉，这汤非常非常鲜，肉也很软，但是没有什么滋味。咱们再炖上它半个小时，开小火。老铁们，咱们先盛一碗，因为要喝酒嘛，所以说咱们先盛一碗，先让他们当下酒菜。一会儿呢，喝完了酒，咱们再一人一碗，就是炸饼再吃。走，咱们先上菜。好，你跑这倒走了。可以，这儿一杯吧。啊，一杯。我的天哪，这绝对不到位啊！不糖不喝酒就完了吗？先生呢？啊，你好。啊？你叫什么呢？来，喝好。喝好，喝不好。吃饱。吃饱，吃饱，吃饱，吃饱。喝汤有的是。好。小妹儿多喝点，来了啊，来了，这行哈。我去给咱们盛饭。好。哇。往卤肉包放里，然后上个小碗。好，谢谢。大碗牛，喝汤。我再拿饼。这发个朋友圈，人家大碗牛今天晚上呢。来，我给他们盛来。没有这个，这成，对，这成，这成这个，想吃几块吃几块啊，多吃牛肉，你这几，这要比那个，不错呀，大碗牛肉面那个，那牛肉要多得多，实质多，我是想吃，啊，这牛肉汤，我这有，我看见。不用你看玩出来音味不行，那绝对是，这完大了，他这，哎呀，来，喝汤去，就跟这衡水壶一样，有180斤鱼，你放水缸里不行，那放衡水壶它不咸，咱别一口啊，行吧，两口，吃肉喝酒，哎，明天要回去，人说让他爹说，你带上，我要回去，带上，人说不让他爹说呀，我打电话，我不回去，我打电话，你要回去，明天就泡茶。就这意思吧，没事，老师我可以送你们去，下午回来可以接你们去。汤哥，我就说你们现在定了没有，在哪去钓去？汤
弄个板儿去。放这里。我感觉明天带上老顾那儿了，还五十块钱。好，真得。没有。有点亏。哎呦，不是有点亏，太就是太亏了。这时间短没事，咱去了咱钓一天，老杜也不会撵咱了。没事，不是坐时间长也没什么，对不对？他这个鱼不多了。哦。鱼不大。你先自己一条。实在太香了，汤也非常鲜，肉也非常软。唯一的缺点就是，这个牛肉啊稍微有点瘦，如果再肥一点，就更好了。好了，教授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喜欢我的教授记得转发、评论、关注哦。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Goodbye。